大家好，我是郑浩璇，很开心我要跟大家推荐我的专辑《第二梦想》里面的歌曲。那这首歌叫做《再次闪耀》，那这首歌是今年 Free 运动饮料的广告主题曲，那也是今年很多运动赛事的指定曲。对，然后这首歌的 MV 也邀请了很多我 SBL 的战友跟队友。对，然后非常特别的一个经验。对，然后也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个 MV， 喜欢这首歌，谢谢大家。唤醒我沉睡心魔，咒语对弈单挑，我失落放空，我看见辽阔宇宙。永远的敌人是我，这次紧握拳头却不松开手，战到最后。大家好，我是郑浩璇，欢迎大家到银河网络电台参观我的音乐博物馆。